接上一个视频继续编织。右上的2根线放下不编，第3根线做轴线，其他线做绕线，继续编斜卷结。然后轴线绕线合在一起，继续做轴线。后面同样方法编织。取80厘米线左侧预留10厘米斜卷结挂线。预留的线和轴线合在一起做绕线。绕线2.7厘米时，加一根30厘米线，再绕3圈。放下后加的线，继续绕线1厘米。加一段白线，用白线做绕线4、5圈。加一段黑线，再绕白线4、5圈。换黑线做绕线。每绕几圈减掉3、4根轴线。绕至觉得合适即可。结尾编一个斜卷结，剪断绕线稍粘。眼睛部位的黑线剪断稍粘。在背面选择合适位置，用钩针勾出嘴巴的一根线。勾出的线做轴线，编2个斜卷结。剪断所有线稍粘。下面2根线各穿1颗珠子。上面的绳调整1长1短，短的线折返1个小圈，长线折返一个约6厘米长的线圈。用长的线做绕线。绕线穿过新的线圈，收紧小线圈的线。线挂式编完了，谢谢收看。